点击返回主城，进入神秘商店，看看这里有高级寻访令，可用于寻访高级武将。高级寻访令可用于寻访珍稀武将，每天还有免费的寻。点击高级寻访，点击卡牌翻开获得武将，新武将加入，没想到吧？是小强我哦。强化，点击快速作战，可快速获得大量奖励。悄悄告诉主公一个秘密吧，通关的章节数越多，快速战斗的奖励就越丰厚，继续出征吧。完成任务可激活神兵，神兵不仅能在战斗中释放强大的技能，还可以为武将提供高额属性。主公，小乔帮你打，点击领取征战挂机的奖励。想要了解更多阵容搭配、武将培养，不愧是天命之人，轻松就掌握了用兵之道。接下来就把指挥权交还给主公啦，小乔会一直陪在您的身边哦。与将军相交如饮美酒，不觉令人……小乔才没有天天思念着将军。若无胜机，不如早退。小乔特意采了一些木槿，与将军相交，全力。陶公之意，